英文名字别乱取，小心老外面前丢大脸。一个女生，她叫 Chihuahua。Chihuahua， 看看名字有多重要。对，Vincent， 你赶快改。有一次我跟一个女生去约会，问她说：“那你有英文名字吗？”她说：“啊 ，Yeah，It's Juicy。”不好意思，买单。真的，买单，不要走了。今天晚上11点，东森综合32频道，二分之一强。